部长，多喝一点啊，多喝一点。白小平，哎，完了。回到赖以栖身的壁橱里，马拉再一次思念起自己的家人和上海，暗中发誓总有一天要带着大把大把的钱回国去。不可能！我跟你说啊，这儿的如果说看你是外人，绝对会宰你啊！宰我们！你如果需要什么货，先跟我说，我去砍价，对吧？好看你现在你需要什么东西？老板，嗯，看来过来过来看看、啊、看我的表吗？看这个，这个电子表多少钱啦？这个，嗯，哇，老板你真有眼光哦！我这个表是香港最新的产品，还没开25块钱拿去了。25太贵了，太贵了，我拿货。不贵不贵的啦，你看看我这个表，机芯是机械的，
又不是以前那种塑料的。我要回了23块钱了。二十三块我全要。不，你总给我赚2块钱吗？哎呀，不要，23块我停。哎呀，我要。哎呀，好，23块我全要了啊，全要，全给我包下来啊，全要。亏。回上海，就去我家替我看看老娘，跟她说我这边什么都好，不愁吃不愁穿的，别让她担心。今天就剩这500块钱了，拿去给她。哎，你别老哎呀啊的，你记清楚，回上海第一件事就回我家看老娘。哎呀，你放心吧，啊，我一定把话带到，钱亲手交到她手上。这么长时间了，什么都不担心，就担心我老娘，担心她的身体。万一老娘再出什么事情，一定给我打电话啊！嗯，我怎么也得回去的。你放心啊。哎，不过我跟你说。你千万别一时冲动啊，吃喝等于冲回去了。如果这样的话，你妈她会更伤心的。啊，钱一定交到我老娘手里，别让老头子知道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亲手交到他手上啊。马峰，别忘了下午还要送货啊。啊，大伯，我一会儿去。哎呀，送货！哎呀，你先好好歇着，我去把货送完之后，咱俩再去耍。去吧，去吧，啊，忙你的，我待会儿自己出去转。哎，啊，你自己别出去转啊，这广东骗子多着呢。哎，还能骗得了阿拉上海人啊？再说我现在2条腿加一个球，谁让谁拿去啊？这你不得行，去。他挺会藏东西啊！好牛！来吃黑皮，三块，好，再来一局，来压多赔多，压少赔少，来压呀！这边红，这边黑，买定离手啊！来，还有谁？好，开了，黑影吃红，来欢迎各位捧场，来这边是红，这边是黑，各位兄弟，10块20块，随便一块2块的都可以啊。来，好红，这边是黑，来开始了，5块，两红，好，兄弟，该来了，两红，红赢，来兄弟，5块，来了，两块，来这边吃了啊，黑了，来又开一局，黑，黑是吧？黑，这边红，兄弟，好10块，爽快，兄弟。开了，5块，啊，10块，继续红银啊，来10块，五块，再，刘三，哎呀，还睡着呢，快起来，来，起来，我带你出去耍去，快起来，老傅，啊，怎么了？我跟别人赌牌输了。全输了！那帮广东老他妈骗我，把我的钱全给骗了！臭小子，跟你说出了什么来着？跟你他妈说什么来着？说的我他妈什么来着啊？你以为你是
谁啊？你以为你在京城里呀、啊？你在广东，在南海。我回去怎么跟我妈妈交代？我怎么跟我女朋友交代呀、啊？我不活了，我不活了，我拼吗？你不活，你再演了。你想死还不完？别动，走，你走。事情要跟你说，你说。我最放心不下的就是我爹妈。如果他们问起来，你不要告诉他们我是怎么死的，你就说，你就说我他妈在广东被车压死了。你他妈现在才想起他们啊？晚了。我最放心不下的，最放心不下的就是我女朋友。马峰，我从小都把你当哥们儿。如果你认我这个兄弟的话，回上海了。回上海了，你就娶了她。你死了，爹！我他妈死了！我小三，小三，快点！你抓住我，抓住我！你等我，小三，抓住！马上把货配齐了啊！好的，马峰兄弟啊，这批货送到哪里发财啊？上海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我上海那小兄弟啊。朱老板你好，你好。人刚来，初来乍到的就被人把货款给骗了，所以这批货朱老板你还得给打个折。没问题。你马峰兄弟都出面了，啊，我再给你打个七折。好，哎，谢谢朱老板，谢谢朱老板。你放心，货款一旦汇到，马上给你送下去。没问题了，我相信你马峰兄弟了。来，喝茶啊，来坐。兄弟，您看看这清单，如果没什么差错的话，给你在上面签个字吧。谢谢老板。那就不打扰了，我去。哎，好。老板兄弟，有空过来喝茶呀、啊。好啊，来送一下，送一下，帮拿一下。谢谢老板。好好好。哎呀，带着你的货赶快走。我一分钟我都不想留你，马峰，我不是人，我他妈不是人，我，马峰，我猪狗不如，你放心，我这次回了上海，一定把钱还给你。小三，我告诉你，我这次不仅把我自己卖了，我连我大伯都一块卖了。你如果说卖了货不还钱的话，你这颗脑袋就休想戴在你的脖子上。马峰，你这次救了我，你他妈就是我亲哥，我的再生爹娘。没有你，马峰，我告诉你，这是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滚！记清楚了，回去第一件事就是把钞票交到我老娘手里，听见没有？马峰，不管你认不认我这个兄弟，在我心里，我永远把你当大哥。我告诉你。这次我帮你。
不是因为你跳粪坑，更不因为你寻死觅活，而是看在你马上就要结婚的女朋友和她肚子里的孩子的面子上。十天，我就给你十天时间。如果你不还钱的话，你下半辈子就休想再抱女人养小娃去。说到做到，马峰，马峰，你救了我小三，我死也不会忘记你的。小三的不争气，深深刺伤了马峰。而此刻的马明却沉浸在大学天之骄子的喜悦和兴奋之中，那是和马峰截然不同的两个世界。请大家再次把掌声献给来自伯明翰大学的中国留学生和交谊舞皇后 Miss Xu。下面有请我的竞争对手上场，请大家把热烈的掌声献给他们。马明很快又成为大学生中的新宠儿，出现在竞选学生会主席的炫目舞台上。预备，走，一。少年时代青涩和懵懂的感觉一下子又回来了。
尽管他们不再是电影院里那两个偷偷拉手的少男少女，但初恋的记忆非但没有随时间消失，反而清晰无比地扑面而来。少年时代的青涩和懵懂又一下子回来了。哎，你好，麻烦请找一下小三。啊？怎么会？那这样，您看看叶大龙在不在啊？好吧，谢谢啊。哎，大龙啊，我马峰。你先别问这个。是这样，小三他来南海找我前一段时间，然后说要做生意，我就给他担保赊了批货给他，到现在就没有消息了。然后呢，我妈不是病了吗？我还托他给家里带了一些钱，我想问一下他钱交没交给我妈。啊？我妈没病，不，小三亲口跟我说的呀。那你能帮我找到他吗？我要问问他。给钱呢？你好大的胆子啊！你敢冒着我的名在外头赊账？你今天敢带我在外头赊账？你明天就敢把你大伯给卖了？我告诉你，人要钱要咱们家来了，你拉完了屎，我替你擦屁股。我马一山在外头做生意做了这么多年，我就从来没这么丢过人，从来没那么不讲信用过。
这不是你认的干儿子吗？啊，这不成你祖宗了，人都马老板了，你还想当亲爹啊？三孙子吧你，真是的。婶儿，你别这么说，我一人做事我一人当。你说的倒挺轻巧的。还有你弄了个吃里扒外的，还向着他，过两天非要爬到我头上去不行。这马峰啊，你这么做呀，你大伯没想到。大伯，我欠的钱我还。你怎么还啊？你拿什么还？我还不上钱，我拿我这条命抵。想走？你把这个拿着。不用钱，拿着。你全部都寄回老家了吗？那你别管了，反正不多，收着吧。哎，我不要你的钱。跟我瞎客气什么呀？你不拿着，你走着去啊。说。你呢？你也想开点儿，你跟小三儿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他骗你也好，赊账不还，肯定是有他的难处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他绝对不会这么做，你说呢？哎，你到了上海呢，见到小三儿，情绪别冲动，钱啊。要得回来就要，要不回来就算了。别待太久，我差不多就回来了。哎，这是我护身符，挺灵的，拿上，他会保佑你。我命硬，你留着保佑你自己吧。阔别多年以后，马峰重又回到了这座刻骨铭心的城市。走在既熟悉又陌生的街头，一种游子返乡的感觉油然而生，但又隐隐觉得自己仍是一名过客。嗯，
慢点吃啊，别噎着。我妈再给你炒两个菜。妈妈，你说，我看人家睡着整。回家来了，啊！慢点。小三儿，说您病了，我着急。胡说八道，这小三儿，你跟小三见面了？啊！他去广东找的我。周的大伯生生，他们好吗？他们待你怎么样？啊，都很好，在那边做生意特别容易，大伯还带着我，你就管他的生意，都挺好的。那就好。哎，爸呢？你爸爸饭吃了一半，有人叫他接电话。回来以后看他脸拉得老长的，气势汹汹的。我问他出了什么事儿，他也不讲，扭头就走了。哎呀，你爸这个脾气啊，还是改不了。快吃啊！是老头子吗？哪那么多废话！我废话。你这个逆子！你干什么呀你？二话不说打人，你干什么呀你？你这个闯祸胚子！你闯祸胚子！你闯祸胚子呀你！干什么呀你？中风过了还那么逞强，你这……别待着，别待着，别你疯，别待着家。什么发什么神经啊！儿子好不容易回来，他再错你也不能一见面就打呀！小刺喽，刚才他叔叔来电话了啊！这个小刺喽是瞒天过海呀、啊，居然走了一车货！不是，不是我喊的，你还狡辩啊！人家货主都找上门来了！哎呀，真不要脸的东西呀、啊！啊，兔子不吃窝边草，你连兔子你都不如啊你呀、啊！这就不是我的小三干的，还狡辩呢！明明是你俩合伙干的这个事儿。哎呀妈！是包主任。上前，上前，上前！老板，这关上门干什么呀？主任。啊啊！你来了。啊，吃饭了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啊，切点猪头肉，我跟主任喝两罐。哎，啊，好。不哎，那，医生都不让你喝酒啊？哦，对对对，你看你身体刚好，还是要听医生的。等你身体完全康复了，我再陪你好好的喝，好吧？就是，你看还是主任啊、哦，干部说话就是周到。那个，跟弟啊，我算什么干部吧？我不就是个跑腿的吗？哎。这干什么？哎呦，这么重，什么东西啊？都是些没用的旧衣裳、破衣服。旧衣裳？旧衣服。哎，谁来了？风儿回来了？没有。没有。看你们两口子，没有就没有吧，这么紧张干什么？这老太婆子都没眼力见了，倒茶倒茶倒茶呀！啊，主任，你坐吗？哎，我坐。行，你坐啊！哎，我就给你倒茶。好。哎，主任，哎，你有事儿啊？没事啊，就是串串门。哦，有什么问题吗？
哦，没。哎，好。哎，很烫。哎呀。哦，主任走好啊。走好。哎，今天你们两口子怎么回事啊？我说我要走了吗？啊，我是啊，这现在一变天，这腰啊，这老毛病，坐在那里时间长了就要疼。哦，现在变天气了，你也要小心，特别容易犯病。哎，是是是。刚才啊，这个派出所的李所长找我们一块开了个会。最近流窜犯案很多呀，里弄里要搞好治安。对对对对。是是是是。哎。家里也要小心，要关好窗门啊！一定要提高警惕。是是是，提高警惕，提高警惕。你还愣在干什么呀？给主任加水，加水，加水。这，是。哎呀，那刚才热水瓶里面没水了，要不我去烧点？哎呀，不用了。啊，没有了就算了。哦。下次再来喝，啊。啊，主任走了，主任走好啊！哎，好好好，那你一定再来啊！哎，一定啊！啊，主任不送你了啊，走了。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啊！把钱都拿出来，通通都拿出来。不要再回来了，就当我没你这么一个儿子。哎呀，我好好说你啊，轻一点。你没听见啊？快滚呐，滚呐！我不要，拿走，拿走！钱老五，我们都不要，你走，走。你干什么呀？你不要，我要，这是我儿子一片心。我走了。我放。站住！小村落，把这钱都给拿上，还给你叔。从今往后，我就当你死了，我就当。没生过你这么一个儿子，王八蛋儿子！我说了，我不要。我，你拿着吧，听话。要是你爸爸一生气，高秀雅要上来，快拿着听话。吃个花生豆就不错了，让他滚滚！你全当没生过这么一个儿子呀？
哎呀，气死我了呀！你先死了，他再不争气也是你亲生的。他不是我的孩子，我就劝他没那么个孩子。有马明我就够了，有这么一个儿子，顶上一百个。你放屁！你。可怜的芳芳，可怜的孩子呀，素姐，谁呀？来了来了来了。你是马峰啊，亚苏。小三在吗？小三他出去了，他陪他女朋友啊买衣服去了，他们明天就要结婚，这两天他忙的就像无头苍蝇似的。没关系，我进屋等等他啊。马峰啊，我也知道。你和咱们家小三呢是从小一起光屁股长大的朋友，你今天能来看他，你这份情小三他心领了，我这儿也心领了。哎呀，就不知道他们要逛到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哎，没事，我等他。多想拥你在我的怀里，却无法超越那距离。美好回忆渐渐地远去，盼望今生出现奇迹。无尽的想念，忘了容易。